人，你看，大人，就是这扇窗户，看它开合如此利落，晚上肯定会透风的。今天外面这么凉，这样下去会着凉。清热朱唇，暗香秋深，寒枝氤氲，并剪影千尘。若夜风乱了回眸的分寸，难舍的缘分回不过身。白玉郎青山明润，月马绝尘，情负悲欢无恨，将所有心事留存，用此生单纯陪你明月，这一世缤纷。看见随情似浮心弦，时光写不下思念。大人，你这喉疾是不是愈发严重？怎么越来越大了？有没有事？对了，我认得一个游医。悠悠，其实有件事情，我一直想告诉你。